德泽群生得光辉，东来紫气展。普渡三曹开妙玄，应声下凡施天然。中途有缘分，继往开来万八春。白杨逢运道现存，青红运一印，阳光普照道德扬。万邦咸养运大同，家家佛光照，灵山如来尽关照。无师指点路一条，千经万典有，未闻真经说因由。有缘名师会相求，开泰白杨运，佛经说破朦胧云。善至于止离苦轮，26手一，武器朝元一骑飞。莲花座上会丹池，尊者本罗汉，降六金身照世间。济人醒世归一安，心明善男女，经文悟透莫迟疑。受师点化脱苦知，学至中庸病，心诚百经奉佛名。一切灾殃化作尘，道大为天大，至尊至贵点灵台。开泰应运开泰万象财，善智慧朗朗，立身行道内外公。理正市民天下通，古今谁无错？过误但改入善科，科成过后苦海逃。士农及公谷，至心常念福德高。阖家平安万事和，经文虽浅近，不可视为顶上云。奉行真经脱苦轮，心诚前拜诵，消灾解厄离苦障。逢凶化吉定真祥，朝夕诚心念，心明神清身不颠。万病解却念不缠，念经心头正，驱邪除秽世安宁。福禄前缘亨利贞，诵此活佛经，福慧双增长。诵此活佛经，子孙得安宁。诵念活佛经，功名利禄得平复。诵得真经文，永世化为吉。若为父母念，父母得长寿；若为王化念，亡灵得超生；若为亲友求病殃，病殃得安全。全家老幼同声念，老幼保安康。诵念济公真经，免灾又消难。诵得济公真经，觉悟第一仙。真经广布十方界，诸尊菩萨同赞曰：济公活佛大慈悲，为救96众园灵，了却人生死生路。济公活佛曰：家中有本真经，可保平安。不诵此经，奉上神桌，确保耳却除邪魔永消灭。真诚诵此经，不经说经典，功德无量福无边，老幼康安寿延年。奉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济公活佛，恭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天然古佛。10叩首，1叩再叩3叩4叩5叩6叩7叩8叩9叩10叩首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，佛说弥勒救苦经。弥勒下世不非轻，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物极吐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木，九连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天在古东。
南北两极连宗序，浑圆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适得西来白杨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曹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仅领36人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辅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金脸红发显神通。朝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宗。来往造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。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。10叩，1叩，再叩，3叩，4叩，5叩，6叩，7叩，8叩，9叩，10叩首。爱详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姓女洪诗婷。弟子杨玄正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月慧菩萨，月慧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世界和平，祈求风调雨顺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国泰民安，世所至导，世所至导，圣慈昭格采纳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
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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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的，谢谢美香处长为我们导读，只是后学鸡婆帮忙导读，那也谢谢玄正哥哥帮我们附送哦，还有谢谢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前贤大德们一起护持，一起诵经回向，晚安。晚安，晚安，感恩啊，护领任晚安，优秀的前贤晚安，晚安，感恩感恩护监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组长晚安，王前贤晚安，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护领任、各位组长、各位坛主、各位讲师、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，大家晚安，王前贤晚安。